我曾是川东流水席的厨王，为了拉扯儿子长大，我放下了菜刀。今天是我生日，爷爷，我要吃你做的排骨。好，爷爷给你做，管够。爸，谁让你开火的？这里不是你那个破房子，这开放式厨房是装修给客人看的。你看看这油星子，擦都擦不掉。志远，今天我生日，就想做口自己爱吃的。你媳妇儿她……行了爸，别那么自私。晚秋闻不了油烟味，你那大锅饭重油重盐，端上来她得吐。我自私，老子生日想吃块顺口的排骨，怎么了？多大年纪了还过生日，矫情不矫情？等会儿我爸要来，你少说话，就说你是我们家请的保姆，省得他知道你是个乡下厨子，看不起我们。保姆？这些年来我帮你们带着孩子，天天累得跟个孙子似的，合着你们当我是保姆？现在连吃口自己做的菜都要征得你们的同意。行了爸，待会儿我老丈人就要过来了，不就几块破排骨吗？值几个钱？别在这丢人现眼。哟，什么味儿这么香？闻着就地道。什么香啊，臭死了！爸，你不知道，我公公以前是炒大锅饭的，就爱做这些重油重盐的。哎呀，我就是随口一说，其实我也爱吃清淡的。亲家公，那是我早上5点去挑的排骨，你女儿就这么倒了？亲家公，孩子不懂事，多迁就一下孩子。就是，要不是我们把你接到城里，你哪能过上这好生活？行了爸，晚秋早就定好日料了，我们出去吃。那我呢？你啊，自己在家下碗面就行。对了，我们走后把厨房那些调料都收了。晚秋说闻着像进了卤肉铺子，丢人。对了，还有那个什么卤水，我已经倒了，搁30年早坏了。那是30年的活卤，比我命都重要。到了就到了，你吵吵什么呀？陈志远，老子就问你一句，在你眼里，你爹的手艺到底算什么？手艺，不就是农村办席的大锅饭吗？我老丈人是退休干部，你那套端得上台面吗？那你小时候带盒饭上学，哪个同学不抢着吃？你忘了？那是以前。现在我1个月给你200块零花钱，够你吃喝了。你别整天念叨你那点破手艺。200？你上个月给你老丈人买那一盒茶叶都1800。那能一样吗？我爸是体面人，你一个乡下厨子也配喝1800的茶？你自己不嫌丢人，我们还嫌丢人呢。好，好一个体面人。陈志远，你考上大学的学费是老子办了3天3夜流水席挣来的，你结婚买房的首付是老子卖了老宅子凑的。我丢人？好，我走还不行吗？爸，你别闹了，你这么大年纪了，离开我们生活都是问题。你跟婉游低个头，我们还能好好一起生活。我低你娘！你没骨气，老子还有骨气呢。当年不是为了你，老子早就是叱咤一方的厨神。以后你的破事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走，让他走，没过几天他就得求着我们回来。爷爷，你别走，我要爷爷。小满乖，等长大了来找爷爷，爷爷给你做一辈子好吃的。师傅，真的是您，我以为这辈子再也见不到您了。师傅，您怎么会在这里？志远哥他们，不提他们。我问你，这附近有没有要办酒的人家？不讲究排场，只讲究味道的那种。有是有，前头刘婶嫁闺女，可人家一桌只给100块，6桌才600块，又累又不挣钱。接了。师傅，这活干下来连饭钱都不够，您至于吗？想挣钱，听我的，你去捡点木料。师傅，木料捡回来了，真要垒土灶啊？煤气灶多方便。煤气灶的火是死的，柴火的火是活的，流水席的味道全在这柴火里。陈师傅，我就想花600块请个做饭的，您这阵仗我可付不起钱啊！婶子，钱随你给，但有一条，今天这席面上的每道菜都得按我的规矩来。20年没站在灶前了，但这感觉刻在骨头里。明天，我要让所有人都记起来，川东流水席是什么味道。
师傅，不好了！东家老家亲戚包了3辆大巴来，一下坐了13桌，菜不够了。这可怎么办啊？亲戚们都坐满了，总不能让人家空着肚子回去。慌什么？流水席的规矩，来多少人管多少人饱。阿旺，拿3000块去市场补300斤肉，200斤菜，越快越好。师傅，咱1分钱还没挣呢，这一下就搭进去3000。去，砸了招牌，比赔钱更丢人。这甜烧白谁做的？是陈师傅做的，怎么了？不好吃？20年前川东双河镇有个陈师傅做的流水仪，就是这个味。我找了他20年。你记性真好，那就是我。小姑娘，别被他骗了，不就是个乡下做席的吗？能有多神？乡下做席的。他是川东流水席最后一个头灶。当年我父亲重病厌食，各大名医都治不好，是陈师傅一席老味道救了他的命。我父亲临终前说，他是蜀中一绝陈师傅。陈师傅，明天我邀请你来珍宝餐饮集团。去干什么？我要和你做笔生意。欢迎陈师傅光临。沈总，出大事了！今晚和欧洲餐饮集团的合作晚宴，援兵的米其林主厨飞机故障延误，至少明天才能到。8桌顶级宴请还有半小时就开席了。备用主厨呢？李主厨昨天急性阑尾炎住院了，其他师傅根本撑不起这么重要的场子。对方董事长王老是老川东人，嘴特别挑，这单搞砸了，我们3个亿的合资项目就黄了。调全市所有5星级酒店的主厨过来，多少钱都可以。都问过了，今晚所有大厨都有预定，根本调不来。不用找了。我来，陈师傅，可是这是8桌顶级商务宴，只有半小时准备时间，食材全是按西餐备的。川东流水席的规矩就是有什么料做什么菜，给我20分钟，保证准时开席。沈总，这怎么行？用土灶做商务宴，传出去我们珍宝集团要被笑掉大牙的。听他的，出了事我负责。陈师傅，第3道。这个味道是我小时候在老家吃的流水席味儿。我出国40年，再也没吃过这么正宗的川菜。沈总，别的不用谈了，就冲这桌菜，这个项目我跟你签。我就信能做出这个味道的人。沈总，合作愉快。陈师傅，今天谢谢你，没有你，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办。举手之劳，厨子的本分就是把菜做好。这是10万定金，以后珍宝集团所有的商务宴请全部由你掌勺，1桌3万。还有，我正式聘请你担任珍宝集团川菜事业部总顾问，年薪40万。好，我本来只是为了完成父亲的遗愿，直到这一刻我才明白，父亲为什么找了他20年。这样有本事、有担当的男人，值得所有人敬佩。师傅，10万啊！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，您打算怎么花？先买菜刀。买刀？超市里几10块一把的不锈钢刀不好用吗？厨子的刀就是战士的枪，机器打的刀没有魂。沈师傅，我要1套刀，桑刀2把，文武刀1把，剔骨刀1把，手工锻打，3醉3磨。现在还有人用手工刀，你哪个大酒店的？酱园私厨马上要开了。哼，没听过，1套1万2，先付全款，做不了就走。你抢钱啊！网上1套刀才200。行，3天后来取。师傅，1万2啊，够我交半年房租了。菜刀是吃饭的家伙，不能省。
服务员，按最高标准上菜。今天我老公请客。陈经理事业有成，婉秋姐真是嫁得好。那可不，我老公体面又能干，不像我那个乡下公公，一辈子土厨子，上不了台面。我的天，这味道绝了！这酒店大厨水平也太顶了。爸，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你偷偷跟过来蹭饭是吧？这里是什么地方？赶紧出去，别在这丢人现眼，耽误我们团建。就是，在家好好待着不行，非要出来到处蹭吃蹭喝，不嫌丢人，我们都替你丢人。老子在这里想吃什么都能吃。来，这里给我来一桌排骨蒸鲍鱼，一盆顶级鱼子酱，再来一条金枪鱼，泡壶上好的老丈人茶叶。疯了吧你！一条金枪鱼，你搞笑吗？就是爸，你别无理取闹，待会儿你吃点我们剩的就行了。就是这一顿下来，你付得起吗？你瞧不起谁呢？我师傅一桌赚3万。陈师傅，在座各位今晚吃的所有菜品，全部由陈守业师傅亲手掌烧。他是我们珍宝集团签约的川菜非遗大师，川东流水席唯一传承人。这里一桌菜定价3万，这是下月20场高端商务私宴合同，40万定金已到账。陈师傅，你查看一下。陈守业，你故意的，你就是当众羞辱我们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！爸，你给我出来！昨晚你什么意思？你干什么？滚开！我找我公公，关你什么事儿？我做菜给人吃，少在这里胡搅蛮缠。你少装糊涂！你明明知道我们在那里团建，还故意去做菜，你就是想让我下不来台。亲家公，不是我说你，你做菜就做菜，何必当着那么多人的面？你闭嘴！老子做菜关你什么事？老子跟你有半毛钱关系吗？爸，你就不能给我们留点面子吗？我一辈子手艺，养大你，帮衬你，掏空家底儿成全你，你们倒好，白眼狼当的心安理得。今天在我地盘上，还敢来挑我的刺？你这什么破替造流水席，能是什么正经手艺？碰巧走运赚2笔就飘上天了。是啊，爸，凡事留余地，非要撕破脸，对谁都没好处。既然你们这么看不上我的手艺，那就永远别踏进来。从今往后，我的店、我的手艺、我的人生，跟你们半毛钱关系没有。师傅，他们实在太过分了。下次见到他们，我直接轰出去。不用跟阿猫阿狗置气。阿旺，我们明天去搞个大园子。师傅，这地方也太破了吧，而且偏的导航都找不着。咱们为什么不去市中心租个门面？流水席的魂在院子里，在土灶上。市中心的玻璃房子养不出好味道。陈师傅，这地方1年租金8万，押1付3。你要是确定要，今天就签合同。我租5年，全款付清。师傅，40万定金全花光了，钱没了可以再赚，地方错过了就再也找不着了。陈师傅，不是我说你，你这破地方连个停车位都没有，不出3个月就得关门。就是土灶流水席早就过时了，花100多万租个破院子，脑子进水了。网红红3天，手艺吃一辈子。好，我倒要看看你这破店能撑多久。3个月后要是没关门，我给你磕3个头。你真的要在这里开私厨？以后这里就叫酱园私厨。直接预定，1天最多12桌。我爸说，他小时候在川东老家，流水席就是这样的。我小时候也常跟他吃流水席，每次吃到你的菜，就想起那些时光。谢谢你。你父亲是个懂吃的人。陈师傅，我帮你装修吧。太麻烦你了，这世上也就你懂我这老灶台的意义。真正的好东西，从来不需要花哨包装。我很期待这里开满烟火的样子。等院子收拾好，我第一道菜专门做给你尝。好，我等着。师傅，预约已经排到3个月以后了。知道了，跟客人说清楚，1天最多12桌，多了不接。明白。对了，师傅，沈总说下午派人送空调过来，给包间装上。爸，您这地方可真气派，比我想象的好多了。
你来干什么？爸，我跟志远商量过了，您一个人开这么大的店，肯定忙不过来。志远学过管理，可以帮您管账；我做过销售，帮您搞营销。咱们一家人拧成一股绳，肯定能把生意做火。说人话。行，那我就直说了，我跟志远看中了城东一套大平层，首付差30万。你现在一桌3万，一个月少说赚几十万，30万对你来说就是零花钱，你拿出来，我们以后好好孝敬你。你做梦！当初是谁气得师傅离家出走的？现在看到钱了又来认爹了。我跟我公公说话，关你一个外人什么事儿？爸，就算我们以前有错，可我毕竟是你唯一的儿子，我在自己店里巴适得很，用不着你们。大不了以后每天我多叫你一声爸。小满我会管，但你们的大平亭，我1分钱都不会出。你别给脸不要脸，你赚的钱早晚都是志远的。你要是不给，我们就天天来闹，让你这店开不下去。再闹，我锤死你们！陈守业，你给我等着，我不会就这么算了的，你这破店早晚得黄。师傅，他们太过分了。别管他们，是时候召集我的老兄弟做大做强了。师傅是谁？后面你就知道了。师傅，都20年没联系了，老兄弟们真会来吗？会来的。大哥，我腰废了，干不了重活，给你留了1.2米高灶，不用弯腰，打汉岗还是你的。好。大哥，包子铺垮了，就剩这手揉面的本事。白案归你。我天天喝酒，连豆腐都切不动了。戒了酒，凉菜台是你的，我戒。大哥，腿断了，手艺没断。切配岗归你。跟着大哥重开流水席。今天试菜：鱼香肉丝、孙炳坤蒸饺，小五说衣黄瓜，周坨子蒜泥白肉。是，大哥。大哥，我不行。你手抖不是因为没喝酒，是因为你太久没站在灶前了。你的手在找感觉，再切一刀就一刀。没变，一点都没变，就是当年的味道。陈师傅，你们真是黄金搭档啊！今天没有师傅，没有徒弟，只有老兄弟。从今天起，酱园私厨正式开灶！开灶！老林，你们集团是不是有个叫林晚秋和陈志远的？晚秋，帮个忙，把他俩各提1级。林晚秋升销售经理，陈志远升市场部正经理。啊，他俩能力一般啊。他们不是想要大平层吗？我帮他们一把，等他们飘了，才是真正灭亡的时候。走，下班我们就去把大平城买了。以前谁都敢踩我一脚，现在整个财务部签单都得看我脸色。等再捞一笔，到时候把我爸那个破酱园买下来，让他天天给咱们切菜。陈师傅，省烹饪协会的冯敬山会长，明天上午10点过来，我把你做田烧补的视频发给他了，他看完连夜从成都赶过来。冯敬山，那可是川菜界的泰斗啊！陈师傅，
这么好的手艺，不该只藏在这个小院子里。我想把你做流水席的过程发到网上，让更多人看看真正的老川菜。我就是个做饭的，没必要让那么多人知道。这不是让你出名，是让手艺传出去。我账号有500多万粉丝，很多都是喜欢传统文化的人。行，别拍我脸，拍菜就行。师傅，饱了，视频饱了！师傅，您看，全是夸您的，现在全网都在找酱园私厨的地址。我的天，这么多评论！这下好了，咱们的预约怕是要排到明年了。冯会长，您可来了！你可给我找着宝贝了。快带我去见陈师傅，请。冯会长，陈师傅，终于见到你了，20年了，我以为你再也不做菜了。让您见笑了。现在的川菜大部分都变味儿了，只有你还守着这老灶，守着这老味道，手艺不能丢，丢了就对不起师傅，对不起祖宗。陈师傅，我代表省烹饪协会，正式聘请你担任本届全国烹饪大赛四川赛区的评委。你去不是为了你自己，是为了川东流水席这门手艺。好，我去。林女士，这套大平层200平，一线江景，视野特别好，总价800万，首付240万。就这套了，明天我来付首付。晚秋，我们手里只有50万，还差190万呢。怕什么？我们现在月薪8万，再贷点款，很快就还上了。等我爸那40万投资翻倍，正好用来装修。以前我们住小破房子，被人看不起，现在我们有钱了，就要住最好的房子。等搬了新家，我就把陈守业那个老东西接过来，让他给我们当保姆。怎么了？这个老东西居然还上新闻了，凭什么他这么走运？他现在名气越大，赚的钱就越多，那些钱本来应该都是我们的。这个川东流水席太有价值了，马上启动省级非物质文化遗产申报程序。下个月的非遗美食展，给他们最好的展位。明白？就是这个味儿，我小时候奶奶做的就是这个味道，太好吃了！我从来没吃过这么多的川菜，那些网红店跟这个比就是垃圾。大家安静一下，我宣布一个重要消息：经过专家评本，川东流水席正式列入非物质文化遗产代表性项目名录，陈守业师傅为代表性传承人。谢谢大家。这门手艺传了4代，我师傅传给我的时候说，这潭水比命值钱。今天我没有让他失望，川东流水席不会断。师傅，算出来了，上个月刨去所有成本，净赚130万。好，按说好的，全员分红。阿旺，50万，从找场地、谈合作到采买跑堂，前前后后都是你在扛，这是你应得的。拿着，当年你在城中村陪我吃泡面的时候，没嫌我穷。师傅，太多了，我就是个打下手的。大江20万，打胶港没出过1次错，后厨能转起来全靠你。炳坤20万，你的包子是店里的招牌，多少客人专门冲着来的。小武20万，凉菜台的活没人比你干得漂亮。坨子20万，你的刀工还是当年的水平。大哥，多余的话不说了，以后灶上的事儿交给我们。敬我们自己，敬我们这双还能拿得起菜刀的手。干！怎么了？林晚秋和陈志远被公司开除了，他们虚开发票收受回扣，活该，这就是报应。
不准封，这是我的房子，你们凭什么封我的房子？林女士，这套房子已经被法院查封了，限你们3天之内搬出去。你拖欠银行贷款3个月，累计金额50万，再不还款，我们就强制执行了。别闹了，没用的。都怪你！要不是你没用，我怎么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？要不是你当初执意要换大房子，也不至于这样。对了，我们去找你爸，他现在有钱了，他是你爹，他不能不管我们。可是他不认我们了。不认怎么了？血缘关系断不了。他要是不管我们，我们就去他店门口闹，看他丢不丢得起这个人。对，他是我爸，一辈子得管我。爸，我们知道错了，你就大人有大量，原谅我们这一次吧。你们干什么？别在这大喊大叫，影响客人。关你什么事？我找我公公，轮得到你一个外人插嘴？现在想起他是你爹了？过去的事儿都过去了，你现在这么有钱，帮衬一下亲生儿子不是应该的吗？给我们100万应急，这事儿就算翻篇了。爸，我是你唯一的儿子，你总不能看着我流落街头吧？当初我55岁生日，想做口自己爱吃的菜，你们不让，还说我是上不了台面的乡下厨子。现在你们走投无路了，又来堵我的门要钱，没门儿！大不了以后让你吃，我捂着点鼻子就好了。再说你赚那么多钱，留着干什么？我的钱那是我的，跟你们没有半毛钱关系。你有没有良心？他是你亲儿子，你不管他谁管他？是啊，爸，你就这么狠心吗？我早就跟你们说过，你们的破事儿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好，你不给是吧？那我们就天天堵在你门口，让你这店开不下去。对，我们天天来，看谁耗得过谁。阿旺，报警，就说有人寻衅滋事，扰乱正常经营。别报警，别报警！陈守业，你够狠，我不会就这么算了的。喂，是自媒体工作室吗？陈守业弃养亲儿子，虐待家人，还用过期地沟油做菜，只要你们能把他搞臭，钱不是问题。疯了！几百个电话骂进来，说我们用地沟油，厨房有老鼠。蒋元，这是栽赃，这黑桶根本不是我们的。什么狗屁非遗，骗钱的，以后再也不来了。别慌，今天所有预定全部取消，定金双倍退还。阿旺，挨个给客人打电话道歉。大江，去买消毒水，把门口擦干净。坨子，跟我去厨房，所有调料全部检查一遍，拍照留证。是。陈师傅，别担心，我已经让律师固定了所有造谣账号的证据，剩下的交给律师。而且我查到了，这篇文章的幕后黑手是林晚秋。我就知道是他，这个害人精。他想玩，我们就陪他玩到底。后天上午10点，珍宝酒店宴会厅，我开新闻发布会，让所有人知道真相。第一，所有造谣照片都是 P 的，我们已经找到了原始素材。第二，林晚秋给造谣博主转了3万块，有银行流水为证。第三，酱丸私厨3个月的监控录像没有任何卫生问题。很好，还有吗？我们联系了20位老食客，他们都愿意出庭作证。冯敬山会长也会出席发布会，为陈师傅站台。通知所有媒体，后天上午10点准时开发布会。陈师傅，恭喜你，所有指标全部合格。而且说实话，你们的厨房是我今年检查过的最干净的后厨。太好了，这下谣言就能不攻自破了。这是官方报告，明天发布会你可以拿给媒体看。谢谢你们。师傅，你看，这里拍到了3天前晚上2点多，林晚秋偷偷翻过围墙进了厨房。太好了，有了这个，他百口莫辩。没事儿，我会还你公道的。明天一切都会真相大白。你说陈守业真的用地沟油了吗？不好说，沈若曦都力挺他了。你看，林晚秋也来了，在第一排呢。各位媒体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召开这场发布会只有一个目的，澄清近日关于酱翁私厨的所有谣言。大家别信他，他被陈守业收买了。陈守业就是个黑心厨子，
用过期油弃养亲儿子。这是昨天实业间突击检查的报告，酱园私厨卫生标准符合国家规定。这是所谓发霉辣椒的原图，只是沾了点灰尘，3年前就已经在网上流传了。这是3天前的监控，林晚秋是栽赃陷害，这是林晚秋雇人造谣的证据。我做了40年菜，从川东农村的流水席到城里的盒饭摊，再到今天的酱园私厨，我这辈子没往锅里放过一丁点对不起人的东西。大家好，今天我要揭露这个所谓非遗传承人的真面目，他有5宗罪。第一，用地沟油炒菜，用过期3年的豆瓣酱；第二，克扣员工工资，让老兄弟们白干活；第三，为了出名抛弃家人，把亲生儿子赶出家门；第四，私生活混乱；第五，赚了钱就忘本，连亲人都不管。我老公也来了。让他跟大家说说我爸是怎么虐待我们的。大家别信他，他说的每一句话全是假话。是我不孝，我媳妇儿盗了我爸30年的劳碌家门。我爸有钱了，我们又想吸他的血，他不给，我媳妇儿就雇人写黑帖造谣，还偷偷溜进他的厨房栽赃。所有的坏事都是我们干的。你疯了！你毁了我们！我什么都没有了。我操！大反转，他太恶毒了，心疼陈师傅。陈志远，这是今天城南的件，30多个，12点前必须送完。好嘞，站长。我跟林晚秋离婚了，这是给我爸买的，他最爱吃这家的酱排骨。你自己进去跟他说吧，他其实……我没脸见他。我现在送快递，1个月能挣7、8千，能自己养活自己了。以前是我混蛋，对不起他。师傅，陈志远刚才在门口给您送了酱排骨。他现在在城南送快递，天天6点就上班，晚上8点才下班。知道了。以前连杯水都懒得自己倒的少爷，现在扛着几十斤的快递爬6楼，也算知道人间疾苦了。他的路自己走，只要走对了路就好。以前我花着他的血汗钱，还骂他是上不了台面的乡下厨子，现在自己挣每一分钱都要拼尽全力，才明白他养我长大有多不容易。爸，对不起，我会用一辈子来赎罪。阿旺拿2成，大江、炳坤、小武、坨子各拿1成5，剩下的3成我留着当养老钱，以后酱园就是我们大家的。师傅，我不能要，我就是个打下手的。拿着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酱园私厨的总厨，以后所有的宴席都由你掌勺。师傅，手艺是传下去的，不是藏起来的，我相信你。陈师傅，你真的打算退居2线了？我老了，该给年轻人让路了。我这辈子守着这口锅，守着这门手艺，值了。那你退休后打算干什么？我想走遍全国，去看看各地的老手艺，尝尝各地的老味道。正好，我也想休息一段时间，我陪你一起去。我们去云站，第1站尝尝那里的过桥米线。好，然后去广东喝早茶，再去陕西吃肉夹馍。我们把全国都走一遍，把所有的老味道都尝一遍。手艺不死，烟火不绝。最好的传承是有人继续守着这口锅，而我们去寻找更多的人间烟火。